修仙之路本就千难万难，这解禁总归是要有些代价的。这生死之间的事，又岂是可以强求的？有一笑作天地怀中，缓缓送晚朝。路迢遥，何处不曾就有远眺。这位道友，不必用假意说话了，你真面目示人如何？短短100余载未见，袁瑶道友也顺利突破解丹了。袁姑娘此行处处避人耳目，可是惹了什么天大的麻烦在身？韩道举手之劳罢了。袁瑶确有苦衷。元婴级别的威力，看来这袁姑娘的麻烦确实不小啊。韩兄，请相信小女子，这门后之物对你所修功法并无大用，对袁瑶却是十分重要。这世间若有得选，谁又愿意委曲求全？妖魔，师姐替我挡下致命一击，受身于我只能保住她的元神，这便是我当年拼死进虚天殿的理由。怪不得这养魂木对元瑶姑娘如此重要。如今终于可以使用还阳术，让师姐重铸肉身。还阳术，以你当下修为，一旦施展，十有八九会碎血金丹，跌回筑基，恐怕在修行上再难有寸进了。此等代价，你可晓得？韩兄刚才说的嘛，那些所谓的捷径，总归是有些代价的。这世间总有些事情，比什么修为啊、性命更重要。能遇到师姐，能遇到韩兄，已然无憾。拜托了，韩兄。袁姑娘，你尽管去做你想做的，其余之事交给韩某即可。师姐，袁瑶来了。